你好，最近我们发觉一个事情，社长常常接到一个电话来恐吓我啊，恐吓大概他以为我发财了赚钱了。就算我发财赚钱，那是我个人行为的事情，他这个头壳坏掉了。我们从小到大只听说过官兵捉强盗，哪有强盗捉官兵的？社长在立法院干了32年的记者，从来也没有怕过任何一个人。那流氓我吃定你了，警察我也吃定他了，对不对？我跟调查局关系好得不得了，我跟那个情治单位都熟得要命，我还会怕你们这些小杂碎小流氓？笑死我了，又不敢出来。你敢出来在我面前的话，你试试看，对不对？有本事在我面前恐吓我，有本事的话，又要在那边呢，在那边那个打电话来，啊，说我赚钱了，说我干什么？我赚钱是我的事情啊，是不是？关你家什么事情？我们是正正当当在赚钱。你想欺负善良的百姓啊？告诉你办不到。我从小到大是专门打流氓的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对不对？我从来不怕流氓的啊！我从小到大是专门打流氓，把流氓关起来，关久了妈的都是我去举发的。很多老百姓有困难有问题，啊，流氓欺负他，都是我在帮他忙，啊，我叫了刑警大队重案组，叫他去把他的恶行恶状录影起来，马上就给他铐走，从此以后就消失，他就在监狱里面待了妈10年啊！这个事情我干多了。啊，你不要以为什么人都好欺负，尤其我残障后，啊，我那么好欺负，啊，你错了，啊，我再跟你讲，你有本事就敢到我的面前出现，啊，敢跟我大小声试试看，这个我黑道不怕黑道，白道不怕白道，我黑白两道都吃定了，告诉你，啊，因为我的行业跟人家不一样，我做的是媒体，我是报社老板，懂不懂？啊。再三警告你再来骚扰我，我二话不讲，我就跑到刑警大队的重案组，刑警大队他不受理我，我跑到刑事警察局，我熟得很啊。